如果你现在还和爸妈一起住，或者你曾经观察过身边的男生睡觉，那你一定深有体会，男人的打呼声真的是震耳欲聋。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只求同年同月同日呼。打呼噜这件事情，全球男人似乎都是一样的。数据显示，30到60岁的普通人群里，就有44%的男性习惯性打鼾。好在他们往往很善解人意，你把打呼噜的他们摇醒，他们也不会生气，还会承诺等你睡着之后再睡。但说好的承诺呢？我们身体调查组专门调查人体那些奇怪的小问题，今天就来探索一下男人的喉咙。正常人呼吸的时候，因为管道都是通畅的，所以没有噪音。但如果呼吸道变窄了，这时候呼吸气流就会造成软组织颤抖，而这儿就是传说中的打鼾。要说打呼噜这个问题，可以拆解成2个方面：一、打呼噜的响度；二、打呼噜的频率。奈何神奇的是，男人在这2方面都有过人之处，也就难怪他们能独领风骚了，嘿嘿。一、男人打呼噜声音大。为什么男人打的呼噜更响？目前还没有相关研究，但根据多年的生活经验告诉我，这个事情不是个案，真相很有可能是男人肺活量普遍较大，通过呼吸道的气流更大，打出的呼噜也就更大了。就像男生吹嘘的技术也很大，宝贝，我永远爱你，宝贝，你是最好看的，宝贝，我把全世界都给你。二、男人打呼噜的可能性更大，男人天生就更容易把脂肪堆积在呼吸道周围。嘿嘿，男生的脂肪更容易囤积在躯干、脖子，导致呼吸道周围压力增大，这也是为什么胖子更容易打呼噜的原因。另外，有研究表明，男性的主要性激素睾酮会影响呼吸道的呼吸，而女性的主要性激素孕激素和雌激素则能稳定呼吸，避免堵住呼吸道。正因如此，随着更年期的到来，女性性激素快速下降后，女性也会增加打呼的可能。不仅如此，烟酒也是打鼾的帮凶。根据流行病学的研究，抽烟者打鼾的风险是不抽烟的2倍多。同时，另外一份研究也发现，喝酒会导致呼吸不畅，而男性在抽烟喝酒上可以说是一骑绝尘。2016年，中国男性饮酒率是女性的3倍。2018年，中国15岁及以上人群男性抽烟率更是女性的25倍。这么看下来，男生虽然天生更容易打呼噜，但还是有改善方法的。是的。首先，减肥是良药，让男人保持运动，控制高糖、高油、高脂食物，不仅能减轻呼吸道的压迫，还能收获一枚潜力股。其次，戒烟戒酒也是好方法。少烟酒不仅能还伴侣一个安静的睡眠，还能对心、肺、肝脏等各个方面都有好处。相比于吸烟，吸猫不香吗？相比于喝酒，喝奶不酷吗？这才是真正的猛男。如果你身边的他身材匀称，还不烟不酒，那不如先夸夸他。然后呢，可以试试侧卧睡觉。有观察证据表明，采用侧卧的睡姿，人的呼吸阻力会低于仰卧，有利于保证睡眠时呼吸顺畅。另外，还有一件需要注意的事情，如果你身边打呼噜的人像这样，一会儿鼾声如雷，一会儿突然没声，那很有可能患上了阻塞性睡眠呼吸症OSAHS。最严重的后果是很有可能就在睡梦中你就窒息而亡，建议立马去医院检查具体原因，说不定还能体验一次在医院睡觉的感觉呢。好啦，这期的人体调查组就到这儿结束啦，大家别忘了转发给身边那个打鼾的男人，要注意改善自己的身体咯，毕竟睡在旁边的人真的很痛苦。下期视频我们来聊什么？弹幕里告诉我吧，嘿嘿。